大家好，我是用重庆话说世界的圈儿哥。兄弟姐妹们，圈儿哥熬更守夜收到的全球坚韧船队，就是那个支援加沙那个船队最新消息来了。我给兄弟姐妹们汇报完了再去睡瞌睡。那个轰轰烈烈的人道主义行动都到昨天为止彻底夭折了。前2天我点赞意大一个利，西班一个牙，那2副颜色，对不起，圈儿哥的大姊妹要到庄了。具体发生了啥事，圈儿哥详尽汇报。先把时间线拉一遍。9月30号，意大一个利首先单方面宣布，他最多把船队送到离加沙278海里的那个地方，而且180度大转弯，劝说船队就近卸货，不能再往前头走了。然后他车身挑头都回去了。西班一个牙陪着船队继续前进。10月1号的晚上，船队遭犹豫的海警船拦截在公海上，并受到水炮攻击，然后登船扣押所有人员，把所有的船押往由于个人的港口，然后将所有的人严加审问以后驱逐出境，包括那个著名的环保少女贝美丽一样的没得以幸免。然后10月2号，西班一个牙，意大一个利向由于喊话，希望为本国公民提供临时服务。啥子叫临时服务？用句简单的话就是帮老儿绑票，我拿钱赎人。拉完时间线，圈儿哥来汇报细节。事情要从9月30号说起。9月30号的中午，全球坚韧船队以及2艘舰艇浩浩荡荡地行驶在地中海上。意大一个利军舰一马当先，马前张宝，马后亡魂，后头是西班牙的军舰压出阵脚。各方有识之士坐着船吃着火锅唱着歌，离加沙只有300多，大家都在兴奋地讨论那一次壮举可以摆一辈子。突然意大一个利的军舰一个魂摆就阻挡在了整个船队的面前，一声凄惨的汽笛，呼，所有的船的步话机里头传来一个公鸭声音：楼上的客，楼下的客，听我一个来说明白，提老近打老北，但是前面加沙去不得。鱿鱼的臀部比哥也没黑，鱿鱼的心肠像毒蛇，而且鱿鱼背后有大哥，一哥西哥都显得没得格。大家就近把货卸，各自回家，趁天还没黑。他恁个一唱，整个船队都炸锅了。然后全船队在步话机里头把他们屋头的上上下下一阵问候。你娃把面子挣了，把龙哥屋头圈儿哥的大姊妹都骗了。意大一个利的崽儿也不还嘴，嘿嘿嘿，他车身走了。然后那50条船全部都车身来把后面那个西哥顶到。西哥也是脸红一阵白一阵绿一阵的，心头也是把一哥上上下下左左右右祖祖辈辈全部都问候完了。我提劲的时候要冲到前头来挡道，说好一起护航，你一马当先，把全球的赞誉你都骗了。那马上一天都要弄了，你趴口袋一下你走了，把我晾在坡上，在风中在雨中摇晃。但是西哥也丢不起那个面子，走嘛走嘛兄弟们，我还是陪你们勇往直前，抵达加沙岸边。哎呦，整个团队破涕为笑，转忧为喜。西哥跟真儿，绝对跟真儿。整个船队继续前进，然后喊西哥来，你来冲到前头帮我们带路。西哥说不，你们选个队长，你们冲到前头，我在旁边护航。军事上你们不懂，我在旁边才能够更好的保护你们。你们不晓得我的雷达是瞟眼，看旁边才看得最清楚。整个船队一脸崇拜，要得西哥，要得，你说了算。船队继续前进，随着最后一抹晚霞沉下海平面，地中海的夜幕降临了，随即船队的噩梦也降临了。伸手不见五指的海面上，船队的四面八方响起了高速快艇的马达轰鸣声。整个船队正陷入惊慌失措的时候，突然周围聚光灯全部哗呀照过来，高音喇叭响起，所有团队全部停船接受检查。你想嘛，50条船那个一喊，肯定到处乱供噻。有些船都像突围冲出来，那个时候水炮从4面8方毫不留情地射向那些准备突围的船。
然后船队里头还是有冷静的战士，马上呼叫西哥西哥，啷个办啷个办？那是你大哥站出来的时候了。西哥回答：兄弟兄弟，稳住稳住，我们的船只是负责大家不受空袭，也不受导弹的打击，来的是海警，使用的是水炮，我们也不晓得接下来那个剧该啷个操。正在大家也准备问候西崽儿的祖祖宗宗的时候，黑暗当中打水炮的船用高音喇叭喊了一声：西崽儿哑巴木儿半个钟头。那一声喊把西崽儿屋头的军界的舰长救了。哦，晓得了。然后把全舰人组织在甲板上，来，小朋友们给我一起拍拍手，我们都是木偶人，不能说话，不能动。然后由于屋头的铁种部队凶神恶煞的登船，连世界著名环保少女通贝里贝贝妹儿一样的压起走，而且全部棒棒枪逼到起，看嘛，全部举起手。10月2号的曙光照在了鱿鱼的码头上，那场轰轰烈烈的支援加沙的行动居然在曙光里就此消亡。首先我想说一打一个利，当时他站出来挡到西班牙的前面的时候，我都心头有点打鼓，因为那娃从来都是扯黄板，那娃在第2赛季的时候他属于主心骨，但是鲜为人知的他不是战败国，因为在2战前是他把小福儿教坏了，但是在2战结束的时候是他把小福儿弄来卖了。当然那个关我们个县市，说个和我们龙哥有关系的嘛。2018年他单方面的终止了我们的高铁合作项目，本来他准备在阿尔卑斯山打个洞，修一条非常舒服的高铁，让阿尔卑斯山南北天线变通途，结果打赖家家他单方面的终止了，而且拒绝支付我们70亿的违约金。2023年那娃本身在我们一带一路的共同倡议下，在我们屋头是吃了猛皮搞了大作的，正在盘满钵满。我相信我们那个年龄的兄弟姐妹或多或少都买过他屋头的奢侈品的。但是在2023年的时候，正是我们中欧班列需要扩容需要提速的时候，那娃一个老刹车退出了我们的一带一路倡议，所以那会儿放窝斯帕兹先走了，我现在觉得点儿都不奇怪。最可怜的还是加沙的兄弟姐妹，眼睛都盼瞎了，盼海上能够打通一条生命线，能够让大家基本生存得到保障。真的说到那点，圈哥的心情呢比较沉重，但同时又感到庆幸，我投胎在一个和平安宁而强大的国家，所以感恩身边事，珍惜身边人。好，今天的故事都摆在这儿，大家再见。